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有朋友说蒸花卷葱总是发黄，不够暄软，到底怎样和面？如何制作？今天就分享一下技巧。先记一下今天的材料，这里是中筋面粉300克，酵母3克，常温水准备170克，白糖准备3克，葱花准备适量，一定要新鲜的葱花。接着咱们就可以和面了。和面的时候，大家只需要注意这个软度就可以了，不能太硬，稍微偏软一点。然后是很多朋友不理解这个酵母放多少合适，比如说咱们今天准备的300克面粉，咱们就按1%来放3克就好。如果说你是1斤面粉呢，也是按1%来放就可以。如果说冬天，咱们可以稍微加点量，这样你和发面呢，它的发酵效果就不会太差。另外大家需要注意，咱们放白糖主要是为了促进发酵，量不能多。